这里是四川邛崃市，西汉才女卓文君的故里，天府南来第一州，成都平原西部川滇川藏公路要塞，景色是相当的不错。想不到在这个平原上，早上起来就看见了美丽的日出。现在我来到了邛崃市的琼瑶生态公园，同时这里也是一个很好的露营地。这个围墙比较有特色，全部是用那种陶器、陶罐堆砌而成的。这里是琼瑶堆积台地16号台地，占地920平方米。就是我后面这一大片这个地方，然后现在看到后面那个建筑是正在修建的琼瑶博物馆。琼瑶是中国最古老的民谣之一，是中国彩绘词的发源地。而我现在这个位置是邛崃市的十方塘镇，这个地方是这个琼瑶发源地时间最长，然后谣褒最大，器物流传最广，纹饰造型最美，出土文物最多的地方，也是琼瑶陶瓷的代表。随着时代的变迁，琼瑶已成为历史，如今这里变成了琼瑶生态公园，已经成为了邛崃市民休闲露营度假的好去处。我是笑天猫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